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由人民体育为您带来的 Master 对局精解。本期我们请到的讲棋嘉宾是彭泉七段，彭老师您好。主持人好啊，大家好。这盘棋呢，给您带来的是由网名为风雨，他执黑对战 Master 一盘棋。那我们呢，也是不知道这个风雨到底是谁，我们就来看一下棋局吧。上来双方也是下了一个常规套路啊。我对，们看到黑棋挂角啊，对，白棋也挂角，黑棋一个缓缓的三间高加，三间高加，对，然后这个局部呢，我觉得，球门可以直接拿来用啊，非常的实战啊，就是 master 的下法。他飞完两下以后，这个没什么好说的，球门都，然他后直接他，加在这儿对，是他吧？脱先了，我觉得他这个轻灵快速的风格非常的。让人防不胜防，正常是要脱角的，对，我们简正单。常白棋要拖但是脱角呢，就是有七个最八，大，不，黑的往然上后黑切，想黑的吃就弃角了。七角，这个最大的问题啊，我们把这个给摆完，白棋要立角，这是以前的一个定式，看起来，哎，局部好像觉得，黑的不走了，黑不走了，好像觉得黑白棋蛮实惠的。但是一个最大问题，球门会看到呢，所有的子弟呢，黑白棋都集中在了右上方。别的地方明显是被黑棋压制，就是棋的速度不容乐观。Master 呢，他的棋风显然不会让你有这样的局面发生。对，他显然不喜欢在一个局部投入太多太多的兵力，对。特别是在布局阶段他这个反夹，然后，这步顶角也没有什么，既然你不走嘛，正常的逻黑辑，棋就是来顶你的。对，一定是去占据那个角，但是搬完以后啊，就球门下步棋一定要学。就千万不要，千万不要啊！那个把那个打吃的那个引过掉啊！啊，这个我是对吧？我相信有很这多是很多俗手棋是友吧？当可能顺手就拍了啊，对，要是我也有可能把它拍掉因为道理也很充分，那个棋王会说我不拍人家拍的时候我就拍不着了啊，反拍他一提啊，我不就拍不着了吗？对呀、而且我形状都支离破碎了啊，但是有一个问题啊，棋王会看，要看到。黑棋会为了这一点利益再去二路拍你吗？我们可以反，就是反向推理一下这个问题。其实黑棋是没有空去暂拍那时个。他是不会对，拍的，你拍完以后呢，为什么说大家不要拍呢？你拍完以后，如果你脱先的话，你再走没有意思嘛。你脱先的话，会把黑的这个家会非常难以应付这个局部啊。就说你只能接正常。我觉得这个局部蛮实用的。白棋黑的一立，如果你再接的话，这个打吃就会变成一个超级恶手啊。哦，这个。对，因为你没有打吃的话，我教大家一招啊，以后你可以点，然后二路加，这哦，个黑棋是挡不住的，这个黑棋如果阻度呢？那你外面冲断它就崩溃这个冲断就崩溃了，了，是吧？对，不管立还是搬都是一样的都啊，是一样的。它只能是接这边让你渡过去，所以说这个关子是很大的，白来的嘛，就是说它不，所以要保留其这实个。它不打以后呢，黑棋这个家暂时就以后出不了手，这个家出不了手呢，它又不没有空去打。对不对？刚才我们已经说了，所以像我们越野棋手一定要警惕这种俗手。对，就这时候他占据大场后，你会发现他又不能加，然后局部又不能打，那不是这个局部就已经解决问题了吗？我们解决问题不一定要把这个棋走活或走成那个我们完全有利的态势。当这两步棋都暂时出不了手的时候，其实这局部不已经安全了吗？变所相以了，就可以脱先就可了。以脱先了吗？对，这不是就是一个辩证法吗？当可以脱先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那黑的这个子是不是就尴尬了嘛？甚至是刚才那个顶角，整个的，整盘棋的这个节奏好像又落后了，特别是棋的速度。好，现在黑棋飞角。对，飞角的话，马斯特会把这个角给弃掉，哇。挖，然后他就简单弃子。我们看到，我相信吃到这两个角的时候，黑棋的心情是很愉快的。如果你不仔细去分析的话，要我下黑棋，我也很愉快啊，我觉得蛮开心的。就看上去好像白棋也不是没有很没有，厚的白的样走子。这，对。然后黑的继续攻逼白的继续往外飞。这时候我们看他永远不打那一下，永远不打那一下。从事后来看啊，不打吃那一下，白黑的是痛不欲生的那个局部啊。我们以后再说。好，我们先这时留候我们悬会念。看到呢，前面看到那看到黑棋好像空很多呀。我觉得这步棋也是一步疑问手，就是作为黑棋来说，就是被尖冲完以后，整盘棋的这个流向被完全的压制住。我们看到
其实白的这地方已经有模样了，对不对？然后这地方也有模样了，其实这飞出来以后，这以后还能正过来，类似正过来。这地方黑棋的出头也是不容乐观的，其实中间已经很大很大了，这个时候，就如果要那个行棋的话，这个时候如果一定要收脚的话，我觉得应该那个做一个高的收脚啊，高位的弄收脚，大点的。不是你要先。球门先注意的是，你要先控制住中央，就是因为这时候如果这个地方我们有像一个堡垒一样，我们能出一个头的话，至少暂时是白棋中间就没有什么大的那个模样了嘛，大的前途没有了，我们只能先控制住它的规模啊。有什么事情以后再说嘛。那你说，那球门说那这个角护不住了，其实哪从事后来看，黑的哪有空去护这个角嘛？你根本就管不了这个角的问题，他点角就给他了，只能是不要了。所以这步棋好像又缓了，我们来看。然后，当黑然棋了，跑过来尖冲，当然了，就是他下这步棋是有原因的啊。这位高手他是看到了这步尖冲，这步尖冲在局部是非常非常犀利了。是吗？因为你爬的话，我们正常的眼睛它要长嘛，对，它不就把你破了吗？你贴的话我也长，只要你捉不住我这两个，你不是也被我破了吗？就是他为什么敢小飞，也是因为这有个尖冲啊，这是没有。没有问本身题的。就有这一招。对，但是呢，下步棋再次那个让我们感受到了马斯特的强大啊，就是下几步的这个连环拳啊，我觉得当他没有下出来的时候，可能很多棋手们啊，甚至棋友们可能根本就不会往这想啊。我们现在看实战，他马斯特绝对是一个太极的绝顶高手，打太极的。打太极的是我吧？们看到他居然就把这个子给弃掉了，你能够想象吗？就是他的后势，他就全部，他直接就全部都给你了。他都走到这儿了，你只能走嘛。然后他走到这儿了，你能怎么办嘛？你不走，他退过来，你还没活，你只能走嘛。拐这个。对，然后拐是一先手嘛，这没什么好说的啊。这个黑棋因为这有挡嘛，黑特必须得走啊。夹只是一个先手便宜啊。这位高手是黑棋，这位高手下的是很棒的，局部是很棒的。我觉得 master 可以叫成是太极流。对，然后我们看到呢，他继续在下面脱先啊。这时候我们看到呢，就是是不是把这步棋也摆上？黑棋攻击，然后白棋逃跑啊，在这是吧？这时候球们会发现呢，好像莫名其妙的，黑棋的。子又全部驮在上面了，是不是上面子力有点过多嘛？其实他还好了，这两个一拿掉啊，这个无所谓的嘛，这个一目棋没损，把这俩一拿掉，我们就发现哈，黑的其实长得也蛮一般的啊，长相也蛮一般。以后你还得贴一手，他马上还得贴一手，贴完以后其实就这两个稍微有点损。如果是没有这两个的话，我们看到，其实你仔细想想，黑棋好像是不能接受的。你怎么会在吃完角以后你还跳还贴还这样猜，还甚至这样加了长？你怎么会花那么多棋去下这个地方嘛？只要他这块棋不死的话，好像这棋也不对了。我们反观那个左下方呢的白棋啊，他每一子棋每一招棋其实都是堂堂正正的，很舒展。对，很舒展。虽然上面是没有什么空啊，他唯一的弱点是这个点亏了啊，但是只亏了这一下，你觉得大家觉得又能亏多少也是小亏。呢？对，然后他压完一跳啊，跳起这来。个时候就。全局的这个主动权就完全在白棋手里了啊。踮脚。点角完，他再把这个一张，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已经是非常急迫了。作为黑方来说，清消应该是刻不容缓。然后你点角，他就给你了。你要什么就给你什对，么。我觉得非常绝望。作为黑棋来说，正常他想打劫，寻找一个头绪啊。你要敢吃我，我跟你打完劫。那个去别的地方找找事情啊，这个。对，我们会发现 master 根本都就不理你，他继续扩张中央，我们发现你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呢，黑棋没有空活这个桥，你再花了棋活这个口一兜就不用下了这个棋啊，实战黑棋已经非常非常拼了，下到了先这打步，到里面了，对，打到里面以后我们看到，master 根本没有吃他啊。对，先不理你，然后他也是从外面这个比较大的把它给分不，走他了，先截断你的规路，你只能是往里啊。对，这时候其实这个局面啊，球们会觉得非常头疼啊。
因为吃不到怎么办呀？好像全盘白棋下半天根本就没有空啊。是。全部会非常头疼。然后这时候他下，但是我发现这还有个弱点，对，他现在撑到这里来了，骚扰一下你的时候，黑棋很痛苦。然后你打吃了，他有个反吃，以后、哦、他先点了一下，对，刺一下以后有个反吃。为什么说那个一定不要打啊？打掉以后就没这个棋了。黑棋只能是这样救援，然后白棋先手把这个官子走掉，盖上，对，盖上，然后他再连回来。我们看到他这个散兵游泳，撒豆成兵，都不知道白棋在搞些什么，可能大家一头雾水。然后下到这的时候呢，就是你会突然感觉呢，这个棋又下不了了。嗯，为什么呢？我们给大家判断一下，就是这个局部呢大概是二十目棋，这以后尖是一个先手，黑棋这地方不会超过二十目，那个角呢大概是十几目棋，就算你拔完它回去你也就十五目，三十五目，这个地方搬砖是先手，黑棋这地方也最多十目棋，黑棋全盘呢是四十五目棋。嗯，我们看到白棋这地方有大概三四目棋，然后这个角呢现在你没空活了，就正常这个角是要被杀的，因为你中间你活中间你拿空活这个嘛，如果这个角暂定被杀的话，他白棋光这一块就三十五左右了，加这四目棋加这些零零散散，他已经莫名其妙有四十五了。嗯，而且有个很严重的问题，我只是说你活了嘛，就是还不一定能活呢，是吧？不是，你活肯定要付出代价嘛，你不可能说你脱先能活，或者你活我攻你不去白眼嘛，我们都全部都知道你白眼的时候肯定被欺负嘛。嗯，就是他在攻击获一点便宜的话，你会发现这棋好盘面都下不了了。而且这个时候呢你就会很绝望，为什么？你必须得补这个棋。我们来看实战，你补这个，然后他在这地方动手，当他动手攻到你这个角上的时候呢，这个棋好像已经没有什么悬念了。我们再来看几步，然后实战，对，他下出了一个好手，然后企图在这地方跟他对杀，然后结果 master 又不吃你了。所以为什么说我说最绝望就是这一点，他经常可以让你活，可以弃子，挡住。对，因为你活完这个角，活了二十目棋，我们看到你这个子一赔进去，他这个顶了，他这个地方还是能保持，一个四十目左右的阵型啊。嗯。就是刚才是三十五嘛。嗯。现在也就是个四十目，那捡你这个还是三十五，那跟刚才的那个状况是不变的。然后你更薄了，你还得花点棋补，然后还该他下，所以这盘棋，好像又，我有一种无疾而终的感觉啊，非常的输得一头雾水，我感觉啊。对，就像彭老师说的，这些白棋都像一个一个散豆，散兵游泳，但是子效就是高。不，关键是我们看到呢，可能就像主持人说的，就白棋可能也没有想象中那么高，全部看到啊。但是呢，我们仔细再来看黑棋的话。你看黑棋的子，黑棋实在太低了，就它比你高就行了。对，黑棋都挤在一起了，它这些零零散散子总比你一个贴着一个子效高。所以说，包括上面我们看到搞班全部都是单关黑棋，这个一盘棋也是输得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无奈。嗯，他把你的子效降低了，他自然就子效比你高了。对对，特别是出彩的，我觉得是最出彩的是这个三十四跟三十六啊。嗯，这个突然的那个退兵，好的，那这盘棋呢，我们就摆到这里，下期再见。